我们目标是在这里赢一个冠军，我不会离开印第安纳。这是乔治在要求步行者队交易他之前说的言论。我会留在这里，我们能把冠军带回家。这是乔治在和雷霆队续约时说的言论。我的心在这里，我想要在这里退役。这是乔治加盟快船队时说的言论。如今，乔治已经宣布4年2.12亿加盟76人队。乔守信这一招确实打得快船队管理层有些懵逼啊！快船队也并非没有权利去争取过他，但是快船队提供的合同年限和合同金额并没有达到乔治的预期，他想要的是一份至少4年的超级顶薪合同。但是如今已经34岁的乔治真的已经完全不值年限长且金额高的超级顶薪了。要知道，在过去这个赛季里面，他的场均数据甚至都没有超过23分，季后赛甚至还没有20分，如此低迷的表现还想要超级顶薪，做梦去吧。另外，乔治最大的问题还不是他的状态，而是他的伤病隐患。加盟快船队那么多年，从来没有哪个赛季是健康度过的。也正是因为他和伦纳德的脆皮状态，快船队才在这么多年里面一事无成。而如今再以上帝视角去回顾当初快船队和雷霆队做的那笔交易的话，就会发现快船队真的巨亏。当时快船队为了得到保罗·乔治，送出了亚历山大5首轮2互换的代价。现如今，亚历山大已经成长为联盟顶级后卫，在过去这个赛季场均能够贡献30.1分、5.5篮板、6.2助攻的数据，季后赛场均能够贡献30.2分、7.2篮板、6.4助攻的数据。无论是常规赛还是季后赛，亚历山大的表现都完胜乔治的表现。而且除了数据表现出色之外，亚历山大还带领雷霆队拿到了西部第1的战绩，这表现谁见了不得，说一句少侠好样的。而乔治这边，常规赛阶段就迟迟没能打出状态，季后赛也只能场均贡献19.5分、6.8篮板、4.8助攻的数据。说实话，在伦纳德缺阵的情况下，乔治只交出了这样的数据表现，其实是完全不合格的。也正是因为他的状态实在太过于差劲，所以快船队管理层在和他的续约问题上可能就考虑到这些问题，所以才迟迟不愿意给他那么长的合同年限。而且加盟快船队5个赛季了，乔治可以说几乎没有什么太拿得出手的经验表现。当然有球迷可能会说是伦纳德限制了他的发挥，可问题是伦纳德没在的时候，他也没能打出让人满意的表现啊。在加盟快船队的这几个赛季里，乔治打的最多的就是过去这个赛季，打了74场比赛，不然其余赛季最多就打了56场比赛，21到22赛季甚至只打了31场比赛。如此差劲的出勤率，试问这是一个领着超级顶薪的球员该拿出来的表现吗？而且从季后赛的表现来看，除了20到21赛季的季后赛打得还算可以之外，其余赛季的表现简直就是灾难。快船队之所以这么多年都无法取得突破，很大程度上就是因为乔治和伦纳德在关键时刻拉胯了。所以无论怎么洗，乔治都算是快船队这几年中最失败的引援之一。还记得6月15号大帝和泡椒作为嘉宾解说总决赛的名场面吗？在展望76人未来的时候，哥俩就隔那眉目传情了。当时主持人谈到的是76人假想敌绿军，大帝听后直言表示非常讨厌这个队伍，希望找到一些方法去制裁他们。说到希望休赛期补充一些球员之际，还诡异地瞟了一眼旁边的泡椒。最右边的帕金斯立马心领神会，接上补刀，不用找了，最强引援现在就坐在你的旁边。尽管泡椒面部表情做得相当到位，不露任何破绽，但坊间其实也能猜出一二。因为76人确实具备泡椒加盟的所有条件，争冠行列长期合同。可能哥几个还没反应过来，76人哪来那么多的薪金空间？那是因为托拜厄斯哈里斯的5年 1.8 亿已于今夏到期了，目前是完全自由球员。因此76人今夏成为了休赛期薪金空间排行前6的球队，是球星有力争夺者。自从自由球员市场开启后，76人队就非常活跃，他们有目的性的补强阵容。首先球队给恩比德找到了替补内线，用一份2年1000万美元签约德拉蒙德，提升了内线深度和篮板球能力。随后球队又用一份老将底薪签下戈登，提升了第二阵容深度。在主力球员下场后，球队拥有能够得分的球员。
随后，球队又用一份2年1630万美元留住了乌布雷，保留了锋线竞争力。而最重磅的签约就是用4年2.12亿美元签下今年自由球员市场最大牌球星乔治，让76人队阵容拥有第3位球星。随后，他们又留住了队内潜力新星马克西，并且和他签下5年长约。到目前为止，76人队今夏已经有5笔签约，总共投入4.423亿美元。在所有球队当中，76人队是投入最多的球队。从他们休赛季的运作来看，可以看得出来，球队非常有决心。他们的目标就是在今夏打造一支有实力冲击总冠军的阵容。球队在保留了大部分主力球员的情况下，他们还用乔治替换了哈里斯，同时帮助恩比德找到了一位可靠的替补，又引进戈登这样有季后赛经验的老将。相对于上个赛季，这支76人队整体实力要更强，不会再出现当恩比德和马克西进攻哑火时没有其他球员站出来的情况。乔治的个人能力和应解能力还是非常强的，即便他已经34岁了，但他每场比赛还是可以轻松拿到20得分，这是76人队所需要的。而且更主要的是，乔治还有一手顶级的防守能力，有他在场上锋线防守有保障，这点可以大幅提升球队上限。不过，虽然在争夺战中脱颖而出，成了最终的赢家，但76人这一波操作可能会让他们白高兴一场。为什么这么说呢？咱先不说别的，就拿乔治这个点来分析一下。乔治下赛季的起薪是4920万美元，说实话，这已经有点严重溢价了。就从过去这个赛季的表现来看，常规赛的乔治场均能够贡献 22.6 分、5.2篮板、3.5助攻的数据，季后赛的乔治场均能够贡献 19.5 分、6.8篮板、4.8助攻的数据。说实话，表现平平。就这个数据，下个赛季还要拿接近5000万美元的薪水，这已经严重的对不起身价了。而除了数据表现非常一般之外，乔治最大的问题就是伤病隐患。在加盟快船队的5个赛季里，乔治打的最多的一个赛季就是过去这个赛季的74场，其余赛季均因为伤病问题打打停停，这也导致了在加盟球队的这么多年时间里一事无成。另外就是合同本身也有很大的问题，如今的乔治已经34岁，而76人队给他提供的这份合同能够让他在38岁的时候依旧能够拿5660万美元的薪水。咱先不说那个时候的工资帽到底有多高，就说38岁的乔治是否还能够打出匹配身价的表现都不一定呢。所以就现在的情形来看，如果在乔治加盟后的前2个赛季里76人队无法拿下总冠军奖杯，那么他的这份合同将成为绝对的毒药合同，届时球队的引援工作将会受到很大的限制。当然了，除了乔治的合同之外，76人队在今夏的引援动作，除了金额实在过于昂贵之外，在人员适配度的选择上也存在一定的问题。就拿现在已经组建好的阵容来看，恩比德需要大量球权，乔治需要大量球权，马克西同样需要有球在手，这3人就要分配掉不少球权了。另外，戈登和乌布雷同样都是不擅长打无球的球员，在这种情况下，76人队教练组如果无法解决球队球权的分配问题的话，球队势必要出现不和谐的问题。而且综合过去几个赛季的冠军球队来看，能够夺冠的球队除了要拥有超级巨星坐镇之外，球员之间的适配度、球队的健康状态以及领袖球员是否能够在关键时刻有所表现都至关重要，而这些目前这支76人队都还不具备。所以76人队组建这套阵容其实是有很大的风险在的，如果能够夺冠，那么皆大欢喜，如果不能夺冠，那么他们又将背上人傻钱多的骂名了。如今绿军想要保住总冠军，而费城76人则是签下了大量的新合同，组成了一个3巨头，而尼克斯则是大手笔的引援布里奇斯，组成了一个多人的强大阵型。现在的东部顶级队伍正在进行着一场激烈的军备竞赛，似乎只有雄鹿还算镇定，还没有签下任何的球员来增强自己的实力。今年夏天，雄鹿仅有的一次转会交易就是前任湖人队主教练哈姆回到了雄鹿的球队，担任了里弗斯的助理教练。球迷都嘲笑说，雄鹿的教练团队是最大的补充。那么，绿军、76人、雄鹿、尼克斯，你觉得下个赛季会是哪支球队拿到冠军呢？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不知道你看完之后有何见解？
欢迎在下面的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们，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的话，欢迎点赞加订阅或者分享给身边的朋友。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